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，今天为大家讲一个可以疏通全身经络，帮助我们调理全身的方法，就是平甩手。这个动作是非常的好，建议大家呢有时间每天多练一练。尤其是现在我们很多人肺有问题，有的人咳嗽、嗓子不舒服、肺气不足，尤其是肺上一检查，有很多小结节，还有身上淤堵的家人们。建议大家学会平甩手，从少到多，从慢到快，一点一点的每天坚持练习，把我们身体的经络全部疏通，然后把你身体留下来的后遗症啊、肺不舒服呀，全部给它调理好。失眠多梦的家人们啊，然后身体胖呀，还有身体湿气比较重的都可以练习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怎么样去练。平甩手呢，适合每一个人去练习。那我们练的时候呢，把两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它可以锻炼我们的全身。与肩同宽，首先呢，我们先把你的膝盖要微微的弯曲。有的人是这样，一绷紧，可能练个1天2天，膝盖疼。那我教你的，你按我说的去做，你的膝盖不会疼。这个我们站直，这是膝关节，这是不是直的绷紧的？那我们这样弯下来再绷紧，弯下来再绷紧，那膝关节可能会痛。假如你的膝盖先开始微微的弯一点，好，那我们再往下蹲，好，再来回到你刚刚弯曲的地方，是不是你的膝盖就不用绷紧了？好，那看我的腿，膝关节先绷紧，是不是弯下来再绷紧？那这个关节肯定会痛。那如果说我弯一点，这是不是弯了一点？往下蹲，再回来，回到你刚刚弯的地方。这样你无论怎么做，你的膝盖都不会痛，而且呢，膝盖也进行了一个很好的锻炼。在我们甩的过程中呢，你的膝盖就会慢慢的发热。好，看一下啊，先不做别的，就看我膝盖，先站直，好，微微的弯曲，这不是站直，微微的弯曲，有一点。好，这样看到吗？全身都要放松，全身放松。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如果说你的膝盖绷直了，那你这上面的这个力，它就在这个地方锁着了，这个上面就是僵的。这样有的人甩的这样很僵。那你如果膝盖微微弯曲，全部放松，那你这个力一过来，它就直接的上到我们的头顶了，看到吗？是不是很舒服？然后还可以抖动，因为你的力能直接抖过来。好，那我们给大家讲完这一个点，一个核心，大家一定要记好啊，这是讲的最详细的。那我们下面看好怎么做，配上手，站好，膝盖微微弯曲，膝盖往前弯，手往上抬，膝盖落下来，手回到你的，好，站好，膝盖微微弯曲。膝盖往前弯，手往上抬，手落下来，膝盖回到刚刚弯曲的地方，这样甩。手呢是自然的甩上，自然的甩下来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看一下侧面。好，两脚分开，膝盖微微弯曲，往前往下蹲，好，往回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。好，看一下我的背面。好，背面膝盖先微微弯曲，往前，好，往后，这样1、2、3。后面呢是自然的甩，能甩多高就甩多高，不用刻意，主要把你的手做起来就可以，全身放松，都给它甩通了。好，那我现在给大家展示了一圈，看正面，它把你的经络所有的都能打通，只要你坚持去练习，不能说你今天练了1遍，后面都不练了。人是要每天要保养的，每天要运动，每天要保养，是不是？你今天早上起来干了1天活，晚上睡觉之前就应该给自己留点时间去按一按、捏一捏，给你保养。人啊，每天也应该留点时间去锻炼，把你的筋给它拉伸开，肌肉锻炼好。好，两脚分开，来看一下啊，慢慢的去做，甩出去，回来，手很自然。
这个出汗呢是由内到外出汗，它给你站桩出汗基本上是一个路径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由慢到快，加快一点，对吧？数量可以由100次做到200次，做到300次，甚至做到500、1000次。我们有很多家人能做到1000次的。好，再加快。快的速度呢，根据你自己。刚开始呢，要求大家不要去做太快，就把动作做标准。当你的动作所有的都做标准了，你越做越熟练，你的数量、力度、身体的协调性自然而然就上来了。在这里给大家讲，锻炼呢是让我们身体不行，身体比较差，慢慢的练好。你这个动作不能练成这样，可能只能这样。那我们随着身体练得越来越好，你能练到这样，而不是上来老师我就要掰到这样，那你受伤了，对吧？很多人跟着老师锻炼，身体变得越来越好，动作做到越来越标准。动作是把身体练好、练协调，慢慢的练标准的，而不是说上来我给老师做的一样，那很多人都会受伤。所以一定要由少到多，由慢到快，由轻到重，坚持循序的把身体调理好。好，甩手呢这个动作大家一定要详细的看一看，学会它，每天没事自己去练习。身体练好了都是你最大的收获，尤其是现在很多人呢出现了结节、肺气不足、肺不好的，包括有一些人有很多后遗症，动不动就身体出问题了。大家在练习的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私信我，或者你身体的问题呢，也可以私信我来寻求方法。好，这个动作就讲到这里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艺张鹏，今天呢我为大家讲抓手这个动作。这个动作呢是非常好的，同时呢我们也了解到手是我们工作最多的，每天用的也最多的。看似天天用着，天天活动，是不是手部上的经络就很通畅呢？其实不然，手呢最应该是我们疏通经络的位置，你用的多，同时也是非常劳累的。大家来摸一摸你的手指，捏一捏，有些人的手指呢这样轻轻的一捏都会非常的痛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今天讲这个呢正好可以帮助我们锻炼我们的手，把手锻炼好了，手指灵活了，对于我们手部的经络也是非常一个很好的调理。同时锻炼手对我们的大脑呢也是有很大的帮助和影响的，比如调理一些脑供血的问题啊，或者是记忆力减退的，都可以得到很好的调理。同时呢我们建议大家抓手这个动作要好好的练习。下面呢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，无论你是站在这里还是坐在这里，都很好的无论你是取站姿或者是坐姿，都能把这个动作锻炼的非常好。好，首先把手在我们的身体抬起来，好，然后自然的，不要说我一定要抬多高，就自然的放在身体前方就可以。好，手掌呢五指自然张开，好，然后呢这样先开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去弹一弹，我们可以做个几十下。刚开始慢，好，一点一点开始锻炼。好，这个弹的目的是把我们的手掌、手背这样的我们手臂的筋，然后给它去锻炼开。基本上这样弹都是在这个地方特别酸，大家看是不是？好，这样弹完了以后呢，这是第一步。第二步呢，我们下面呢就要把手指这样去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这样的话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能感受到手指的去挤，这样去抓。好，我们先开始1、2、3、5、6、7，然后抓手指。好，第三步呢，我们手做完了以后呢，肯定是有点酸的，我们就可以把手这样甩一甩，甩一甩。放松下来，甩一甩都可以。好，甩完了以后不酸了的话，这就是为一组，然后再接着做这样弹。弹完了以后呢，手指用力的去抓。好，大家可以数着数，比如我们弹个100次，
然后再抓个100次，这样的话就是200次，200次做好，甩一甩手，应该是非常快的。当我们做完了以后呢，能感受到整个手指、我们的手背或者是手腕都是非常酸的，然后一定要好好的甩一甩，好，甩一甩。这个抓手呢，其实非常简单，我们随时随地没有说一定要朝前，然后这样去做，或者是一定要朝后这样去做，我们可以随时随地这样去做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哎，然后再抓一抓。好，坚持呢，每天抓一抓手，对于我们的手臂的疏通是非常好的。如果记忆力减退、健忘的，或者是想把身体调理好的，好好的练练。动作虽然简单，但是呢，你能坚持做，慢慢的你就能感受到它的好处，它的效果。好，今天呢这个运动就讲到这里。大家如果有什么疑问，可以在下方评论留言和我进行交流，谢谢。